Leo 聊世纪，天天中心。大家好，我是 Leo。今天来看波斯人对上马沙尔人，这场比赛是神爱写的阿拉伯地图。先来看一下大约九点钟方向的波斯人，是 Manchester 选择的文明鸟。那他的文明特色呢，是城镇中心的工作效率特别快速，不管你是要点织布技术，还是点这个手推车轮轴技术，研发速度都很快，还有升级赛时也是哦。那波斯人呢，他的打法是骑兵路线哦，比较厉害哦。他有这个大骆马跟重装骆驼，而且有萨瓦尔。那萨瓦尔这个单位呢，是攻击力哦，不是攻击力，这个血量哦，比游侠少15滴血，但攻击速度、哦、比游侠快 0.1 哦。所以游侠跟萨瓦尔互打的时候，萨瓦尔会险胜一刀、哦、所以萨瓦尔是非常强大的骑兵单位。那他这个骑兵呢，是专门打对方的工兵单位会比较适合，当然这个马工也算。那波斯人呢，他的后期也可以打算打这个火枪或者波斯弹项，大枪兵也是 OK 的，但是他并没有双手剑兵，到城堡赛时要特别注意一下，利用时代不能继续走步兵系。那波斯人呢，现在有个特殊打法，是因为他可以在城堡时代研发安全战术的关系，所以城堡时代打马弓，然后可以克制对方枪兵，只要对方枪兵 被封印住了，自己的波斯战象也可以成型起来了。所以现在波斯人的打法算是变得更多元了，而且战术丰富度也比以前好一些哦。那我们接下来看一下右下角这个马扎尔人，是肥龙选的文明。那马扎尔人呢，天生自带古风炉这个近战攻击力的伤害值哦，所以这个骆马一登场就是六点伤害哦，非常可怕、哦。那他骆马呢，还有折扣上的优势，所以封建打骆马，翼王继续打骆马也没问题。后期有游侠可以打。那他比较强的东西呢，还是这个重装马弓哦，用我反曲弓能力的关系，可以让他的马弓射程比一般的马弓多一点，伤害也多一点。好，那我们接下来看一下两边的发展。那现在看地图部分，目前看起来肥龙的地图黄金算是还可以，并没有偏前面的位置，这头位置比较尴尬，但这是小问题，要微小的话也是 OK 的，只是不管怎么围资源耗费都会比较大一点，可以这样围过来把这个地方围起来，这样围微小，这个地方可能就不围，或是插个箭塔防守，或是围这个矿点就行，或是可能就只能放矿点。好，那 Manchester 这边是两棒霸骚扰路线，这是一盖好军营，然后就马上去按自己的棒棒的一个路线了。那这个路线的优点是可以及时去派出棒棒骚扰的关系，所以让对方需要去围这个牧场，好浪费这个村民去盖建筑的时间。那这边可以看到波斯人军纪现在领先马扎尔，对马扎尔前期会遇到棒棒骚扰的关系，经济会稍微差了一点，但是肥龙也是非常有经验的玩家，所以现在即使被骚扰也是可以马上应对了，赶快干军营。那这边可以直接转骆马或者是转工兵，都可以有效打掉对方的棒棒。我是觉得转骆马还是比较好，免费的一攻优势，经济还是很好哦。结果首杀是由肥龙这边拿到一村的优势，这边盖墙村民被抓掉了。好，这里果然是转肉马，但是这里棒棒又来了，波斯装甲，我的天，城堡时代只能打长剑兵，哇，波斯四棒棒转装甲，这个打法战术我觉得很溜啊。OK， 来了，看一下这一波枪兵一定要抽到肉马。旁边要是一枪都没出到落马，那会打起来会很亏。但现在这边要打的话，怎么感觉落马数量不太够啊？至少要四只哦，最少要四只，我觉得五只会比较稳。好，波斯人看到对方落马数量越来越多，感觉不太妙，先往后拉了一下。看起来暂时没有要开打啊，家里也要拉更多村民过来围哦，至少要再拉个三村哦，赶快一直围，围大一点。我怎么觉得这边直接围到底就行了？这里围到底就好了啊，这里就可以不用围了。OK， 但是我们这边是上帝视角，所以 Manchester 可能并不知道他旁边已经可以围到底。对，这游戏的视角很重要。好，最后是四装甲、两棒棒、两枪枪跟一支弓兵。
好，落马过来，对着村民一顿输出，最后是拿到了一村。好，目前两村获得。飞龙现在经济状况慢慢开始好转，但是资源上还是输给对手的。好，那现在两只落马回家，虽然拿到村民，但是没有办法继续进攻了。好，现在控着黄金。现在波斯这边的想法就是，只要你不出来挖黄金，你就不能升时代，而且你经济会很差。但是飞龙可能还是要想办法把对方的主要部队给解决，选择了转出了战矛兵。那矛兵的话，待会的目标还是要先打枪兵哦。好，这个步兵往回拉。OK， 对手被逼退了。好，这一出来的村民可以开始挖金矿喽。好，那现在枪兵这里也围好，打理资源点应该是 OK 了。好，回来看一下，这一步溜进去也太硬要了吧！哇，居然还溜进去成功，肥龙这波溜溜了，溜进去，快上去找我们残血村民。OK， 血都是满的，那应该没什么问题，可能被收个一两村，就差不多。好，有可能一村都没拿下，少拿个一村吧，这个进去就别想出来了。既然没有办法出去的话，至少拿个一两村就比较划算。OK， 又拿了一村。在飞龙这边又想再次进来，就被枪兵戳住，没有办法进来了。好，飞龙这边挖金矿已经五个人挖金，准备要来升城堡赛。波斯这边也是，这边四只装甲还活着。枪兵过来，有机会戳到，哇，戳到了，又残掉了。后马临死之前收掉了一次工兵，我们过来击杀一只、两只、三只，第三只没有办法，剩下两只重甲步兵在上面拦截，但这边突然开打村民，残血的村民没有办法拿下。后马见状，赶快继续绕跑。这边落马要是可以多拖一下工兵的出门时间，对肥龙来说都是一件好事，所以这两只落马千万不能送掉。好，如果被送掉的话，对方出门自己也会很痛苦。好，这边尽可能的争取时间。波斯人点下了城堡时代，现在猴子完全被毒死，落马中毒要被收掉了吗？收村，哇，直接被射死，不用收村了。OK， 两边城堡时代。目前肥龙是三个人挖金，石头稍微挖一下，原这里提供了箭塔的关系，待会要开 TC 的话，要稍微挖一下才可以盖 TC 哦。欸，这里怎么是补箭塔？不是要开 TC 吗？哎呀，怪怪的，怪怪的。飞龙这一波箭塔补下去，看来是预判到了对手这一波大军进来，他会受不了，所以先盖了一个石头。哦，这个125石头插了箭塔。那我觉得他的想法是对的，如果是像我这样开 TC 的话，应该被这波过来就挡不住了。飞龙这边经验非常老道，马上转出了战矛兵二级射。哇，这个真的是细节哈。还以为他挖手是要开 TC， 没想到是已经预判对手的这一坨奴兵过来，盖 TC 可能会受不了，而且会来不及盖好 TC， 直接爆炸。好，两只落马在后面，这里升级奴兵、装甲、枪兵，尝试从右边过来。这矛兵已经要升级好，但是现在没有工兵铠甲，先等一下会比较好。好，这一波牧场看到的地方可以打。这边想要上高地，但是工兵不想给他上。好，这里再度往前，看来是要打进去了，来不及围，装甲进去打掉了房子。我们支援点围一下后方的毛兵，还想要秀。大方的装甲步兵还在追村民，右上角两边还在对峙。好，我们转出了马弓。从家里防守，装甲现在打不到任何东西，还是要出门回去帮忙打下战矛。好，又收了一只奴兵，奴兵又收掉了一只。飞龙这一波战矛打得不错，奴兵这边想要点马弓，但没有点到。好，开始先把装甲点一点。哇，这里马弓一直没有办法去点装甲。好，战矛兵数量有点少了，现在有点难反击这一坨的
工兵，结果这个马工种被枪兵戳到了。哇，感觉费用这一波控制的不是很好。弩兵走进来，大爆射，出事了，出事了。还有三只工兵，好，又拿了一村，三村拿下，就是拿下了三只村民。哦，四只，临死之前又拿了一村。OK， 那波斯人现在是双 TC 开农，对，又补了一个城镇中心，三 TC 开农。OK， 那 Minchester 打法是边打边农的策略，虽然我开 TC， 但是并不代表我并不会出兵骚扰你。所以飞龙这边被抓掉了有点多村了，60-46村，资源差距差了1600资源。好，他扎尔人这里点下了品种。品种的话，马工就会比较好存活上来，数量累积对马工来说是非常重要的一个事情。好，家里有弩炮防守，应该是绰绰有余。出了一个修道院，前期打的算是蛮凶猛的，到城堡时代，他转马工。那现在的马扎尔的打法都是双射箭场打马工，而不是三射箭场。三射箭场好像产人会有点超速的关系，所以现在都是双射箭场，毕竟有这个产人加成的优点。好，这里有弩炮，哇，明确池这边防守做得很不错，防守反击做得很好。我们这里弩炮也有在防守。好，速度弩炮在串烧啊。好，我们也撒下更多农田。好，这里弩炮成功守住。子弹过后，村民数差距快来到了30村，因为肥龙还在打单 TC。好，这个房子要被打破咯，赶快盖房子，盖完房子，弩炮又可以继续输出。残血村民拉走，但最后还是被拿下了一村。这一波防守做得很漂亮啊！好，现在马工数量来到了17只。波斯这边经济拖得太开心，有没有记得要转一些兵力防守呢？其实弩炮一直有在按哦。好，这里终于要走进来，再走进来是件好事吗？直接吃了一堆伤害，城镇中心开始输出。我们这些村民有点尴尬，对方的主要部队已经来了，带毛兵过来，再次想要多次多线进攻。好，后面开始偷打村民，但是这一波好像有点亏，马工这一坨进去似乎没有办法赚到太多甜头。但上面战矛兵开始慢慢击杀村民，但是这个村民的击杀效率并不是很好，毕竟还是热射兵，攻击速度慢，伤害也没有那么顶尖，只有5点伤害而已。好，来了，弩炮要来追这坨马工，甚至要躲在这里吗？肥龙，这个串烧，哇，太残忍了！这个画面，这个是什么处刑场？这个是开放的处刑区啊！お前も死んでいる。你已经死了。好 ，OK， 后方的战矛兵，看到马蜂爆炸，选择撤退。正面补了一个城堡，飞龙这边转了一个工程器制造所，不确定是要出什么。目测应该要出投石车哦，去砸这些弩炮跟外围的建筑物。好，波斯这边经济准备来到了110村。下了2级马凯品种跟踪技术，肥龙这边则是转出了双 TC 开始转农。好，现在弩炮数量很多，8台弩炮。这里招降没有办法招降到骑士，要是能招到骑士的话，这台投石车就危险了。好，找到机会，倒地。
好，现阶段来说，波斯还是拥有绝对的经济优势，就暂时不怕对手继续压制自己，反而有点惬意的感觉，没什么太大压力，把弩炮全部拉了出来，也是有几马凯，现在也不太那么害怕射击。好，这只骑士立大功，烧掉了一台弩炮。僧侣被刀响 ，OK， 刀响掉的骑士直接烧掉了一台弩炮，后面投射也砸掉了一台弩炮，弩炮数量越来越少，只剩下一台。弩炮没有的话，波斯这一波可能难打了。好，城堡正在敲，现在敲到了50%。这只骑士是要来争取时间，只要这根城堡能盖好。左边的黄金框就没问题了。好，时间争取的不错，飞龙这一坨马弓还是击杀掉了非常多的骑士。好，飞龙开出了三 TC， 回农，但是村民数差距来到60村啊，104-80，这是什么数字？这就是波斯的工作效率。两只骑士溜了进来，波斯人开始转出轻骑兵，义勇时代还有2分钟。现在看起来肥龙是马弓数量还想慢慢继续续，没有打算要转兵的意思。经济的部分也没有转出4TC， 3TC 继续浓。现在波斯的经济已经起飞了，资源差距已经来到了快10000。波斯的经济效率真的太夸张了，来，波斯要用资源淹死对手。那马扎这边是完全没有任何经济加成的文明，能够扛得住这一波大量骑士喷发吗？好，这里直接吃箭石，吃了好几发。但是骑士完全没有要屌你的马弓，我就是要往你家 A， 开始把一堆骑士送到里面去，但中间有个高地堡，那个城堡的防守效果还不错，而且还有弹道学，所以这些骑士应该没有办法骚扰到太多，可能杀个一两村就差不多。哇，真的是骑士全部被击杀掉了。好，看到帝王时代的波斯人马上连下重装骑士。对方这里有一朵骑士，想要再尝试进攻。马扎亚这里不转枪兵吗？马扎亚他是有大骑兵的文明哦，虽然没有3级的步兵铠甲，但是遇到骆驼骑兵文明，好，转点枪兵是一个很好的习惯。那如果这边转枪兵的话，自己帝王时代会更慢，所以肥龙好像没有要转，或许是这个原因。对，等帝王时代再说，枪兵晚点再按。先用马弓撑一下，能撑到帝王算我赢，有可能呢。好，这种骑士升级好，给了一个3级马凯，还有工会制度。Winchester 这边打得非常的奔放，骑士一直按，一直爽。前方的附近也终于拿了回来，看起来这一把。波斯人有机会转出萨瓦尔，好，萨瓦尔升级，我记得也比游侠还要便宜哦。虽然很久没有玩萨瓦尔了，萨瓦尔这边可以点下去，这是僧侣骚扰，刀响，刀到两只，中装马弓上前，还是输出，
并砍掉僧侣，马弓高打第一效果很好。第二次再补下，碰到马弓，马弓还是输出的不错。这边用抓墙道的骑士砍住了非常多的重装骑士的伤害。波斯人因为这一波自己损失掉了大量的骑士之后，马上又补下了更多的骑士。这是萨瓦尔升级也已经点下去了，但感觉这一波不应该继续往前冲的。他好像无所谓了，连经济太好，只想跟对方交换看看，换不赢算我输。看起来好像换得赢呢。这个经济资源好扯，差60寸的差距，资源量已经差到了54000对上37000，资源差了17000左右了。《帝国》真是一个雪球节奏游戏，这个节奏实在太好了。波斯萨瓦尔出关，好，开始乱砍。好，大家这边帝王赛刚升上去，三级攻还来不及点，就先打出了 GG。我们恭喜 Manchester 拿下比赛胜利。哇，这个没有想到在职业赛中可以看到波斯屌赢对手60村的画面，这60村相当可怕。我们来看一下经济的部分，经济的部分，波斯拿到资源上的全面胜利。马扎拿到四生物，但是并没有办法撑到后期，这个生物的优势并没有办法继续享优惠了。哇，这个食物甚至赢了快要10000了，太夸张了，之后则是赢了2000多。好啦，那么今天影片就差不多到这咯，那如果喜欢这部影片请记得帮我上订阅，我们就下次再见咯，各位拜拜。